baby bus. Hi. 快点击这里订阅我们吧。欢迎来到宝宝飞机场。欢迎来到宝宝飞机场。机场里容易迷路，我去服务台问一下。谢谢。谢谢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航班已经抵达，请尽快办理各项手续。你好，我要办理登机手续。您好，请出示证件。请核对您的旅行资讯。这是您的证件和登机证，请收好。哎，谢谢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请依次办理各项手续。在机场内请勿大声喧哗，注意安全，谢谢。登机前要进行安全检查，不能带违禁品上飞机。请将身上携带的物品放到篮子里。这些是违禁品，不能带上飞机，把它们找出来吧。行李都被弄乱了，整理一下吧。欢迎来到宝宝飞机场，请旅客注意物品安全，遵守机场秩序，敬祝各位旅客旅途愉快。国际旅行出发前，要将护照拿到海关盖章。您好，请出示护照。请拿好您的护照。谢谢。您好，请出示护照。请拿好您的护照。谢谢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您的航班已经开始登机，请带好随身物品，依序登机，敬祝您旅途愉快。欢迎乘坐宝宝巴士航班，我们将和您一起度过愉快旅程。请将遮阳板打开。
为了您安全起见，请收起座椅靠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请关闭手机、电脑等电子装置。飞机已进入稳定飞行状态，我们将为您提供餐点、饮料等服务。旅客请注意，我们的航班遇到了海上风暴，请大家不要惊慌，请取出座椅下的救生椅，迅速穿好。飞机已安全飞离风暴区，我们将很快到达目的地。我要坐接驳车到入境大厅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到达机场后请记得领取行李。我要去拿行李。谢谢。谢谢。各位旅客，您已经到达宝宝巴士机场，请注意物品安全，遵守机场秩序。我要买些礼物送给朋友。
请把东西放到柜台上。您好，总共50元。谢谢，欢迎再次光临。各位旅客请注意，若您遗失物品，请到失物招领处认领。我要去找遗失物品。谢谢。谢谢。谢谢。宝宝巴士机场感谢您的光临，祝您一路平安。宝宝飞机场，嗨！快搜索宝宝巴士吧。